小明，小明，笨人，讨厌！喵，回来。小明，被强迫了你就眨眨眼。小明，被强迫了你就眨眨眼，快眨眼，眨眼我就放过你。被强迫了你就眨眨眼啊！看来我是没有强迫小明的，他不眨眼。小明，这被强迫了你就眨眨眼，快！看他眼都不眨，证明他不是被强迫的。什么呀？你是不是被强迫的呀？妹妹在看戏，他竟然凶妹妹，妹妹好委屈啊！